盘点江夜前40高手排名，江夜是作者猫腻儿写的最满意的一本小说，在2015年宁波慈溪举行的首届网络文学双年奖中，江夜力压唐砖和琅琊榜夺得榜首。书中除了很多有趣的设定与哲学方面的思考外，一些人物的实力也经常被人津津乐道。今天我们就来排一下江夜全书前40大高手排名，排名由高到低分别是天境、地境、人境、破五境实力、半步破五境、五境巅峰和五境上七个档次。其中天境实力两人、地境实力两人、人境实力两人、破五境实力七人、半步破五境实力九人、五境巅峰实力七人和五境上实力十一人。同时强调啊，部分排名高低并不代表绝对的实力压制，存在实力接近的情况。另外排名里面不会考虑某些人在特定情况下的一些特殊且不稳定的外力加成，比如坐镇长安城精神镇的宁缺、短暂豪夺天启的宁缺、短暂拥有信仰之力的君莫、拥有天书沙字卷的龙庆和洛字卷的中年道人等等。关于一些没有正面描写实力的人也不会列入排名，这些人大多数是一些未出场人物，比如道门创建者赌徒、魔宗创建者兼西陵第一代光明大神官、西陵600年前的南海大神官，还有佛陀棋盘中的如地藏王菩萨等等的虚幻形象也不列入排名。排名不求广泛认同，毫无争议，仅为阅读之后的茶余谈资，如有遗漏欢迎补充，如果排名不认可，还请以您心中的为主。盘点江夜前40高手排名，第40名李青山，实力五境上级别，唐国国师，昊天道南门的领袖，世间第一神符师颜色的师弟，西陵五大客卿之一。原文说，李青山成为唐国国师后，从没有人见过他施展神妙境界，但就连长安城街头巷尾玩耍的顽童都知道，国师理所当然很强大，不然他为什么能当上国师？而对于修行世界里面的人来说，大唐国师李青山身为知命境界的大高手，不出手则已，一出手定然会惊风落雨。魏光明逃出樊笼，来到长安做了一个普通老人，李青山为此带了一众人手，在长安城布下天罗阵法，想要留下魏光明。对此魏光明表示，樊笼困的是心，天罗困的是身，心脱困自然要难过身脱困。而后魏光明点出李青山为什么无法成为世间最顶尖的几人，你是一个有大机缘的人，幼年结识堂弟于威时，在俗世内备受尊崇，又被冠中游方长辈道人看中根骨，轻轻松松便入了知命境，而后备受宠位。你机缘太好，权势太盛，经历太少，你这一生从未经历过生死之间的大恐惧。当年你初登国师之位时，柳白决意挑战你，却被颜色拦了下来。后来你这一生再也没有跟世间的至高强者对战过，所以你无法理解，对我这样的人来说，敌人的数量其实没有太大意义，除非那个数量巨大到可以让尘世地面下陷的地步。李青山不信，而后一道飞剑破空而出，轰向魏光明。面对李青山埋伏的漫天奴雨和锁住天地的天罗阵，光明老人幽深的眼眸里散出了一道笔直的光线，而后魏光明消失在李青山面前。此战李青山终于明白颜色为什么称他是神座之上天穹之下，此战也是李青山在全书中唯一一次半出手的机会。相比于战斗，李青山有一项神奇而强大的技能，他可以运用棋盘看穿未来，后来甚至不惜赌上自己的生命为唐国占卜时运。李青山境界猜测起码是知命上境或者知命巅峰，毕竟西陵五大客卿中已知的四人皆是知命巅峰以上的实力。此外，唐国的玉帝黄杨大师、剑阁柳义清、西陵罗克迪、书院后山读书人、书院黄鹤教授、书院唐小唐等人大概都可以排在这一位置。盘点江夜前40高手排名，第39名扫地婆婆，实力五境上级别，唐国书院唯一的女性荣誉教授，书院数科中最强的人，同时是书院的传说之一，敢直呼黄鹤教授为小黄鹤。宁缺入院时，数科考了唯一一个假上，当时的那道题目是大师兄李曼曼出的，而事实上大师兄一共出了五道题备选，最终由这位老妇人选中了夫子斩桃花那道。扫地婆婆的境界应该是在知命上境以上，只可惜在全书中并没有任何的出手记录。柳义清堵书院门口挑战宁缺期间，扫地婆婆悄无声息地走至柳医生身前，
直到扫地婆婆张口说话时，刘一清才猛然惊觉。刘一清上下打量眼前的老妇人，却没有看到她身上有任何的念力波动。而后扫地婆婆对刘一清说，连灰都不能吃，又如何吃得了闷与苦？苦闷都不能挨，又有什么资格拿书院来做你名声的垫脚石？连这种事情都想不明白，又凭什么成就不世之名？刘一清拜谢婆婆后，扫地婆婆说道，不用谢我，我这人就是最不愿意看见地上有垃圾。扫地婆婆的话对刘一清影响极大，当宁缺破关而出看到刘一清时，刘一清的心境比之前已经沉稳了非常多，这全都是扫地婆婆几句话的功劳。而后刘一清不敌宁缺战败，双眼被伤，又是扫地婆婆出面帮其包扎，言语中对其颇为关心，让刘一清很受感动。扫地婆婆猜测很可能是柳白和柳一清家族中的长辈，曾因柳一清被人利用导致受伤，想要修书问一下柳白具体情况。语境中柳白仿佛只是他的一个晚辈，扫地婆婆算是整部江夜中最神秘的几个人之一。原文对他的描写极少，但在一次举事罚堂之后，原文说书院除了李曼曼、君莫、于连和宁缺外，扫地婆婆是书院战力最强之人，参考黄鹤教授是一名神符师，扫地婆婆的恐怖实力可见一斑。